堂堂镇北王府嫡小姐，居然饿成这样！她手里攥着什么？一块石头。她怕是饿糊涂了，把石头当馒头了。若能重来一次，我绝不要再这样活。我还活着，不是梦，我真的回来了。小姐，春桃，你还活着？小姐，您怎么了？快去叫周管家！现在，立刻！小姐，您是不是做噩梦了？别问，快去！3天，还有3天，王府就要被抄。这一时，我不能再等着别人来救。小姐，这么晚了，您叫老奴过来，是出了什么事？去库房。库房？把库房里的金银珠宝、古玩字画全部出手。小姐，您说什么？全部，一件都不留，1两银子都不留。小姐，使不得呀，那些都是王府的根基，王爷知道了，老奴担不起这个罪呀。父亲那边，我去说。小姐，您不能冲动啊。周管家，你南城金丝巷里那位夫人，还有那个3岁的孩子，最近还好吗？小姐，您怎么会知道？我知道的远不止这些，照我说的办，你和你的家人或许还能有活路。老奴明白了。小姐，您到底要做什么？救命！救我们所有人的命！小姐，这么多宝贝，真的都要卖吗？宝贝，3天后，这些都会被抄走。到那时，他们换不来1碗粥。小姐，您为何如此笃定？因为我见过。见过什么？见过人饿到连石头都舍不得放手。城东通宝钱庄，城西四海当铺，把他们的巨文米行都悄悄请来。都请来？分开请，从不同侧门进，不许惊动旁人。是。这一箱送去吏部尚书裴文简府上。裴大人？对。可裴大人与王府素来不和。正因为不和，才要送。小姐是想求他帮忙？我不求他帮忙，我只要他闭嘴3天。这个交给城北衙人张麻子。这里面是王府名下的田庄和铺面契书。小姐，这可是王府真正的产业呀！换掉。换成什么？城郊荒地、山地、废田。越偏越好。越偏越好。小姐，良田换荒地，咱们不是亏了吗？现在看是亏，以后你就知道那些荒地才是真正能保命的东西。老奴这就去办。天亮之前，库房必须空一半。是。云小姐，您真要全卖？要。价格可不会太高。我不要最高价。那小姐要什么？限量。多少？有多少要多少。米、面、豆、盐，能入口、能久放，都要。小姐这是要做大生意？不，我要活下去。小姐，金银珠宝都处理得差不多了，
这是换来的银票和2行存器。烧了，烧了！小姐，这可是几百万两啊！银票太显眼，留着就是祸。那2行存器呢？圣旨一下，2行也保不住。马上去提粮。提出来以后呢？不要运回王府，直接送出城，藏到30里铺的地窖里。老奴明白。动静要小，人要可靠。是。小姐，王府真的会出事吗？会。那王爷呢？他很快就会回来。小姐不好了！王爷连夜从军营赶回来了，已经到府门口了。来得正好。云昭宁，你给我出来！小姐，王爷动怒了。去厨房，给我煮一碗桂花糖粥。都这个时候了，您还喝粥？去。逆女！父亲，3更半夜赶回来，是有紧急军情吗？哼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你敢变卖王府家产？那些东西留不住。你胡说！3天后，镇北王府也留不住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京城的风要变了，父亲最好离萧承轩远一点。你怎么知道三皇子的事？我做了一个梦。梦？我梦见王府被抄，梦见我们全家被押入天牢，梦见萧承成第一个站出来指认父亲。我还梦见父亲书房暗格里那封结盟信。你？那封信就是压垮云家的最后证据。是谁教你说这些的？没人教我，我只是比父亲更早见过结局。老爷，昭宁，这是怎么了？母亲，手怎么这么凉？你是不是不舒服？母亲，我没事。你还护着他？他快把整个王府掏空了！老爷，昭宁不是胡闹的孩子。他不是胡闹是什么？他这是要毁了云家！父亲，给我3天。3天？3天之后，若我错了，我任凭父亲处置；若我没错，我们全家还能有一条生路。你拿什么跟我保证？我是为了救全家。小姐，粥来了。这个时候你还吃得下？父亲，我以前就是吃不下，也吃不到，才明白饭有多重要。您可以不信我，但这3天您必须装病。装病？对，病得越重越好。三皇子派人来问，您就说下不了床。宫里若召唤，您也不去。父亲，活下来比面子重要。我倒要看看你这个梦能梦出什么结果。昭宁，跟娘来。好。昭宁，你告诉娘，今晚这些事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娘，若我说我做了一个很长的梦，您信吗？什么梦？
我梦见3天后，一道圣旨进府，说父亲勾结萧承月，意图犯上。不可能！娘，我也希望不可能，可我看见了，官兵冲进王府，库房被搬空，下人被拖走，我们一家被押进天牢。别说了，我要说，因为这一次，我不能再让您什么都不知道。天牢里又冷又湿，没有热水，没有药，没有一口干净饭。我看着您一天天病下去，娘，您最后靠在我怀里，还在安慰我。您说，昭宁别怕，可我怎么不怕？我连一块馒头都找不到。我的孩子，娘，我不想再失去你们。可这些也许只是梦。娘还记得您的紫檀首饰盒吗？河底霞云纹那里有一个暗格，里面有外祖父留给您的信，信上写着，若柳家有难，就去城西济世堂找孙掌柜。你怎么知道？梦里您临走前告诉我的。昭宁，你受苦了。娘，这一世我一定带你们活下去。这里面是娘的私印和提己银票，不入王府公账，你拿去。娘，您不怕我错？娘信你。你要买粮，娘给你银子；你要买地，娘给你印信；你要救这个家，娘陪你。娘，咱们一家人要活就一起活。好。小姐，粮食已经分批送出城，30里铺的地窖也都藏满了。地契呢？京城里的铺面和良田都换成了城郊荒地和山地。很好，这里有5万两。小姐还有银子？用来买命的银子永远不嫌多。请小姐吩咐。第一，买药材。药材？治风寒的、退热的、外伤用的，能止痛的、能保命的，种类越多越好，不要集中一家买。是。第二，买布、棉花、盐、铁器。铁器有什么？菜刀、斧头、铁锹、锄头，能做饭，能开荒，也能防身。明白。第三，挑50个可靠护卫。标准呢？签过死契，家人在王府，心稳，嘴严，能吃苦。若有人不愿留下，给银子，放他们走。愿意留下的，以后不再只是下人，他们是云家的自己人。小姐，老奴替他们谢您。别谢，真到了那一日，他们会明白，这是彼此救命。小姐，宫里来人了。薛皇后召您立刻进宫。小姐，皇后怎么会突然召见？她坐不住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进宫。不去不行吗？不去，来的就是禁军。小姐，奴婢怕。怕就对了。进宫见他，不能太精神。为什么？我要让他觉得我还是从前那个胆小的云昭宁。小姐，你要装病？不是装病，是装傻。昭宁，宫里危险。娘，我知道。那你还去？皇后想看我慌不慌，我若躲，她就知道王府有事。娘，若天黑前我没回来，不许说。您听我说完。您带春桃去济世堂，什么都别带，也别等父亲。你一定会回来。我会尽力。薛皇后，上一世
你把云家推入深渊，这一世该轮到你不安了。昭宁来了。臣女云昭宁参见皇后娘娘。快起来。怎么脸色这么差？回娘娘，臣女近日总是做噩梦。噩梦？梦见什么了？臣女梦见王府起了大火，还梦见父亲被人冤枉。谁敢冤枉镇北王？臣女还梦见三皇子殿下指着父亲说父亲犯了大罪。昭宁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臣女该罚，臣女只是被梦吓坏了，求娘娘不要怪罪。傻孩子，梦都是反的。程姐那孩子性子直，也许是朝堂上与你父亲争执过，你年纪小，听见几句就记进梦里了。原来是这样。自然是这样。采薇，奴婢在。你跟昭宁回府，她夜里睡不好，你懂安神香，好好照顾她。娘娘待臣女真好。本宫是看着你长大的，自然疼你。臣女谢娘娘恩典。小姐，您终于出来了。这位是？回府再说。还有2天。小姐，我们能赢吗？不是能不能赢，是必须赢。因为输过一次的人，再也输不起了。小姐，您刚才在宫里是故意装成那样的？不装，怎么让薛皇后安心？采薇姑娘，以后到了王府就把这里当自己家。小姐言重了，奴婢只是奉皇后娘娘之命照顾小姐。皇后娘娘想得周到，只是我年轻，身边有春桃伺候就够了。小姐的意思是，我母亲近日心境失眠，你既会调香安神，又是娘娘身边出来的人，照顾我母亲才最合适。奴婢听小姐安排。昭宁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娘，我没事。这位是薛皇后赏的人。娘，采薇姑娘最会调理心神，以后就让她寸步不离照顾您。那正好，我这几日总睡不安稳。采薇姑娘，你随我来吧。是。小姐，把她放到夫人身边，安全吗？母亲的院子是王府最严的地方，她在那里，一句话都传不出去。原来小姐早就想好了。皇后送来一颗钉子，我自然要把钉子钉到她够不着的地方。那接下来呢？叫周管家。是。小姐，您吩咐的事儿都办妥了。说。粮食已经藏入地窖，药材、布里、棉花、盐和铁器也都分批送出城。护卫呢？挑好了50人，都是身家清白、嘴严心稳的人。他们的家人也已经用探亲的名义送出城。很好。小姐，还有一件麻烦事。说。多宝阁的钱掌柜看出我们急着出手，他故意压价，还说若我们不把剩下的古玩低价卖给他，他就去官府告发王府转移家产。这不是趁火打劫吗？他只肯出1成价，太过分了。他既然想要，就给他。小姐，真给？给1成价也卖？卖。小姐，那不是便宜他了吗？他拿的越多，后面越烫手。把东西给钱老板，再额外送他2件最好的。还要送？
告诉他，这是封口礼。那这封信和腰牌，去城南平康坊找一个叫鬼手七的人。小姐，平康坊鱼龙混杂，正因为鱼龙混杂，才方便办事。小姐认识鬼手七？以前他欠过我人情。把信给他，他知道怎么做。小姐想让他……我不想听过程。我只要明天天亮之前，钱掌柜再也没机会开口。老奴明白。小姐，您怕吗？怕，可我更怕重来一次，还保护不了你们。奴婢会一直跟着小姐。那就活着跟。奴婢一定活着。你进宫见了薛皇后？见了。她跟你说了什么？他问我是不是做了噩梦，我告诉他，梦见王府被抄。你疯了！我若不说，他会更怀疑。那他信了？他信我胆小，也信我蠢。他送来的那个宫女呢？安排到母亲院里了。眼线。是。不行，我必须去找三皇子问清楚。站住！你敢命令我？父亲现在去，就是送死。你放肆！你想问什么？问三皇子是不是要害云家，还是问他打算什么时候把您当弃子？薛皇后今日召我，就是试探，他们已经准备动手了。您现在找上门，正好给他们递刀。那你说我该怎么办？等。等？对，从现在开始，父亲病了，重病，不能见人，任何人来探望，都让父亲挡回去。我堂堂镇北王，装病躲在府里，活着比体面重要。这是边境布防图，你从哪里来的？父亲不用管我从哪里来，您只要知道，三皇子手里也有一份。不可能！他已经派人送去了北蛮。这个畜生！他要的不是云家帮他夺位，他要的是云家替他担罪。我现在就去杀了他！没证据。那就任他陷害。不是任他陷害，是让他自己跳进坑里。父亲，写一封信。写给谁？写给您最信任的副将张叔，告诉他京城有变，让他立刻带可心将士退守燕云关。燕云关那里易守难攻，也是我们最后的退路。然后重新画一份假的布防图。假的？把粮草点改掉，把密道位置改掉，把能害死云家军的东西全都改成假的。你要让他们搜出来？对，让他们亲手拿到所谓铁证，再让他们发现那铁证会反咬他们一口。赵宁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经历过一次家破人亡。好，父亲信你。那就请父亲先活下来。小姐，人都在这里了。你们应该都听说了，王府要出事，现在离开还来得及。小姐，我们不走，留下来可能会死。我们这条命本就是王爷救的，如今王府有难，我们不能退。你们呢？愿为长烈。好，从今以后，你们不是王府下人，你们是云家新家园的第一批人。只要我们能活着离开京城，以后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田地和房屋。你们的家人，云家养，
你们的功劳，云家记。小姐此话当真？我云昭宁说到做到。李武愿为小姐效命，愿为小姐效命。今夜开始，你们分批离府，去30里铺守住粮食、药材、盐田。那不是货物，那是云家的命。属下明白。还有，不到最后一刻，不许回京。若小姐被困呢？那就更不能回来。你们在外面，云家才有根。你们若回来陪死，我之前做的一切就全白费了。属下听命。都起来吧。小姐，您真的长大了。不是长大，是死过一次，才知道什么最重要。这是给张福建的亲笔信，我会让最可靠的人送出去。假的也画好了，放回安阁。他们一定会搜那里。会，因为萧承轩知道那个暗阁。我把他当盟友，他却把我当死棋。所以父亲以后记住，能决定云家生死的，只能是我们自己。我记住了。小姐，我等随时可以出发。不急，吃饱，睡足。今夜子时，从密道走。是。钱掌柜那边如何了？办妥了。知道了。小姐，您会不会觉得……周叔，我不是从前那个只会心软的人了。我怕外面没人守粮，怕那些护卫群龙无首，怕我出来时，云家什么都没了。周叔，你是总管家，你在外面才是帮我。老奴明白了，老奴在外面等小姐回来，一定要等。昭宁，你父亲那边如何？娘放心，父亲已经想明白了。那就好。夫人，小姐，宫里又来人了。谁？是三皇子身边的李公公，说奉殿下之命来探望王爷病情。他果然按耐不住了。昭宁，娘该怎么做？娘，您只要记住，现在您不是王妃，您只是一个担心丈夫病情的妻子。他要见父亲，您就哭；他要硬闯，您就闹；他越急，您越乱。娘懂了。咱家见过王妃，见过云小姐。公公客气。三殿下听闻王爷病重，心里担心的很，特命咱家来看看。殿下有心了。王爷现在何处？在书房静养。那咱家进去看一眼。不可。王妃这是何意？太医说了，老爷不能见风，也不能受惊。咱家又不是外人，看一眼就走。公公，您这是要逼死我们吗？老爷如今就剩半口气，您若硬闯惊了他，他若有个好歹，我也不活了。娘，您别急，父亲还病着，您不能再倒下。我怎么能不急？你父亲一辈子忠心为国，如今病倒在床，还要被人逼着见客。王妃慎言。我只是一个妇道人家，我不懂朝堂，我只知道我丈夫病得快没命了。罢了，既然王爷病得如此重，咱家就不打扰了。多谢公公体谅。云小姐，三殿下很关心你。臣女惶恐。殿下还说，若王府有什么难处，只管开口。臣女记下了。那咱家就回宫复命了。
昭宁，娘刚才有没有露破绽？没有，娘做得很好。那就好。小姐，老奴在30里铺等您。守好那里。老奴用命守。不，我要你活着守。是。小姐，他们真的能平安到吗？能。那我们呢？我们也会。可是天牢……春桃，记住，这一次我们不是被拖进天牢，是自己走进去。只有进去了，才能让他们以为云家彻底输了。然后呢？然后等他们得意忘形里，等他们亲手露出破绽。小姐来了。3天，那箱珠宝果然只买来了3天安静，但3天已经够了。老爷，我没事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王云震灭，身为藩王，不思报国，暗中勾结，意图犯上，私通北蛮，出卖军情，罪证确凿，天地不容。念其曾有军功，暂不处决，将云家满门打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府中所有家产悉数抄没，冲入国库。钦此。冤枉！我云家世代忠良。抄。这怎么可能？东西呢？云小姐，库房里的金银珠宝去了哪里？将军，您在说什么？王府这些年一直清贫，父亲的俸禄大半都贴补军中了。清贫？堂堂镇北王府，你跟本官说清贫？臣女不敢欺瞒。小姐，说实话，否则本将军不介意让你吃点苦头。臣女真的不知道。将军，说，书房暗格里搜到一封密信，还有一张边境布防图。好，这就是铁证。鱼儿终于咬钩了。将军，书房暗格里搜到了东西，呈上来。这就是证据。云震岳暗中勾结3皇子，私送边将布防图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他还有什么话可说？裴文简，你这是栽赃！哼，王爷，东西是造你书房暗格里搜出来的，你还想抵赖？老爷病成这样，哪里还有力气做这些事？王不必哭，留着到天牢里慢慢说吧。云小姐，你似乎一点都不意外。将军，臣女只是怕。怕什么？怕我们云家真的没有活路了。带走。那王府库房呢？库房已经空了。一定是他们提前转移了财物。那就查。但现在先把人押入天牢。昭宁，娘，记住我说过的话。父亲现在开始，您什么都不要说。我明白。您病得很重，病入膏肓。还愣着做什么？押走！
镇北王府也有今日，听说是犯了大罪。别胡说，镇北保守了边关半辈子，可圣旨都下了。启禀陛下，臣奉旨查抄镇北王府，在云镇岳书房暗阁中搜到密信与北境布防图。呈上来。好，真的好儿子，真的好藩王。这图还有谁看过？回陛下，臣扫到后立刻封河入宫，路上无人敢看。云振鹤呢？已押入天牢。他可认罪？没有，只是说有人栽赃。凡是被抓的人都说自己冤。传萧承锦。陛下，现在，奴才这就去。云振岳、萧承殷，你们当真以为朕老了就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他知道，今晚御书房里必定要变天。儿臣参见父皇。父皇，看看。父皇，这是假的。假？这是云振言陷害儿臣，他知道自己逃不掉，故意拖儿臣下水。那这张布防图呢？北境布防如此机密，除了云振峰，还有谁能拿到？又是谁有本事把他送到北蛮那边？不是儿臣，不是你，儿臣对天发誓。你和云振岳暗中来往，真当朕不知道？你这些年拉拢军中旧部，收买朝臣，铲除异己，朕不是不知道，朕只是想看你到底能走到哪一步。父皇，儿臣只是想替您分忧。分忧？你这叫分忧？你这是拿大周江山做赌！父皇，一定是太子在背后陷害儿臣。住口！事到如今，你还想攀咬别人？父皇，儿臣冤枉。来人！陛下，革去萧承娟所有封号。父皇，全进府中。没有朕的旨意，终生不得踏出府门半步。父皇，你不能这样对儿臣。父皇，儿臣是被冤枉的，是云家害我。韩不息，臣在。天牢那边暂时别动云家。陛下的意思是，朕要看，若北蛮真动了，会不会真的乱？臣明白。这局就不只是云家萧承勉的局了。欺人太甚！老爷，别动气。我镇守边关半生，到头来竟落到这种地步。小姐，别吃了。为什么不吃？这怎么能吃？娘，吃。找你，娘吃不下。吃不下，也要吃。娘不饿。娘，饿死比供死更难受。我知道。小姐，别哭，现在哭没用。昭宁，父亲，你是不是早知道我们会进这里？知道。所以你才要我装病？是。我这一生自以为看透军阵，看透朝堂，到头来竟不如你看得清。父亲不是看不清，是太相信萧承殷了。我错了。活着记住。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等。对，等萧承血倒，北京乱了，等皇帝亲自来找我们。皇帝会来？会，因为北京一旦乱了，只有父亲能收拾。可我已经是阶下囚。那就让皇帝亲手把您请出去。小姐，您真的什么都算到了？我不是算到，
我是死过一次，梦里死前的每一天我都记得。我的孩子，谁？王爷、王妃、云小姐，你是何人？小的姓卢，从前在北境军中待过。北境军？当年大雪封山，小的差点饿死，是王爷路过军营，赏了小的一口热饭。王爷或许不记得，可小的记了一辈子。这是一只烧鸡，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可天牢里能弄到这个已经不容易了。孩子，多谢你。王爷别这么说，小的没本事，只能做这么点事儿。大哥，外面有什么消息？姑娘是问三皇子。京城都传疯了，听说三皇子被陛下圈禁了。这么快？听说是从王府搜出了证据，陛下大怒，当夜就下了旨。现在满朝文武都不敢提三皇子，皇后宫里也乱了。小姐，真的成了？只是第一步。第一步？北境呢？北境暂时没消息，应该还太平。太平不了多久。姑娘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小姐，您吃。都吃，吃饱才有力气等。我以为云家完了。还没。昭宁，父亲，你到底还藏了多少后手？够让云家活下来，也够让京城翻天。他们先要云家的命，我只是把刀还回去。快进牢门！北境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是不是打仗了？京城会不会也乱？小姐，别怕。北境怎么了？王爷，出大事了！说。北蛮30万铁骑南下，燕云关防线被撕开了。不可能，是真的。燕云关地势险要，张副将手里有5万精兵，粮草也足，怎么可能这么快失守？外面都乱了。听说北蛮人像知道我们的布防一样，他们专挑薄弱处打，连破3城。父亲，是那张图？是，可那是假的。所以他们看似赢了，其实是在走向死路。假的？卢大哥，这些话出了这间牢房，你一个字都不要说。小的明白。昭宁，你把北蛮也算进去了？不是算，是他们自己谈。萧承彦想借北蛮的手，坐实云家的罪；北蛮想借这张户吞下大周北境，皇帝想借这件事除掉云家。既然他们都想要，我就让他们一起拿。昭宁，娘，别怕，最难熬的时候很快就过去了。那张副将呢？张叔收到信后，已经退守真正的伏击点狼牙山，还有虎跳峡。北蛮人以为燕云关被撕开就是胜了，可他们不知道，燕云关后面不是坦途，是口袋。他们进得越深，死路越窄。姑娘，您是说，北境不是败了，是开局了。陛下，北蛮连下3城，朝中大臣都在殿外候着，请陛下早做决断。决断？这还能如何决断？云振岳在天牢，萧承久被圈禁，北境军心已乱。陛下，北京战中太快了，北蛮像是提前知道我军布防，他们走的每一步都极准。布防图，陛下，去军机处侦图来，快去！
假的？什么？这里标的是粮草大营，可真图上这里是荒地。这里标的是密道，可真图上这是死路。还有这里，图上写着防守薄弱，可真图上这是云家军设伏最严的地方。这不是布防图，这是诱敌图。好狠，好准，好一个云振月！陛下，现在怎么办？去天牢。陛下亲自去。难道让朕等着北境彻底崩台？可云家现在还是罪臣。罪臣？若他的局能救大周，那朕就得亲手把罪臣请出来。奴才这就备驾。云昭宁，你还有多少话要跟朕说？这是来接人的。前几日还抄家入狱，今日怎么像请贵客？奴才参见镇北王。陛下有旨，前番之事，爹是误会，特命奴才迎王爷、王妃、云小姐出狱。一句误会就算了。让他说。北境危急，陛下还请王爷立刻出山，重展兵权。抄家是误会，入狱是误会，那我云家的清白也是误会。王爷息怒。魏公公，想让我父亲出山可以，但我有3个条件。云小姐，请说说。第一，陛下亲下罪已诏。罪己诏？对，昭告天下云家无罪，镇北王没有通敌，是陛下误信小人，错判忠良。云小姐，这可是天子颜面。云家满门清白，这不是颜面。第二，小姐请讲。构陷云家的人，请圣上定夺。多宝阁前掌柜、吏部尚书裴文简，按律重处。第三，父亲恢复兵权后，北境战事由他全权决断，皇帝不得插手军令。云小姐，这话太重了。战场之上，军令反复，害的是将士性命。陛下若信我父亲，就交权；若不信，就另请高明。若陛下不答应呢？那我们云家就继续住在天牢，正好看看北境能乱到哪一步。话带到。小姐，陛下会答应吗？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第2个云振瑶。云爱卿，前世是朕错了，朕误信谗言，错判忠良，让云家受辱，也让北境陷入危局，朕有愧。奉天承运，镇北王府世代忠良，并无通敌之罪，前番抄家入狱，皆因奸人构陷，朕识人不明，误责忠臣，今昭告天下，还云家清白。第2件呢？多宝阁前掌柜裴文简及相关党反已全部下狱。第3件呢？朕恢复你镇北王爵位，复你兵权，北境战事由你全权统领，粮草、兵器、援军，朝廷全力供给，军令朕不再干涉。云振岳，北境百姓等不起了。臣可出征，但臣不是为陛下，臣是为北境百姓，为还在等援军的将士。朕明白。小姐，我们能出去了。前世这扇门只在拖走人时才开，这一世他终于为云家打开。走，堂堂正正的走出去，
镇北王是冤枉的。是镇北王是冤枉的。小姐，他们把家翻成这样了，坏了就不要了。娘，这里不是我们的根。父亲出征北境，我带母亲去30里铺。你不留京城？不留。京城能抄云家一次，就能抄第2次。我们要自己的地，自己的粮，自己的人。好，这次听你的。小姐，皇后出事了，你还敢来？说。薛皇后买通天牢的人，想对云家下手，被陛下抓个正着。如今皇后被打入冷宫，3皇子也被终生幽禁。自作自受。这些是皇帝让你告诉我的。小姐明鉴，我在天牢里说的3条条件，你也传给了皇帝。是。小姐，他被逐。他做得很好。他若不传，皇帝不会知道我的底线，他也不会这么快低头。从今以后，你不用回宫。小姐要如何处置奴婢？留在母亲身边，做长侍。奴婢一定忠心。我不怕你聪明，我只怕你站错边。奴婢记住了。北蛮以为破了这里就能长驱直入，其实呢？狼牙山、虎跳峡、张叔的人就藏在这里。甲部防图给他们看的是生路，真正等着他们的是口袋。你要围他们？不是围，是等他们自己钻进来。若他们不进呢？他们会进，因为图上标了粮草大营。可那里没有粮。对，那里只有伏兵。这是给张叔的第2封信。写了什么？告诉他，北蛮主帅不到，不收网。昭宁，你这一局太险。父亲，我已经输过1次，这一次我不想小赢。好，父亲信你。那就请父亲记住。什么？别急着赢，先让他们以为自己赢了。大周人果然只会内斗，前方就是粮草大营，可后军还没跟上。哼，不等，万一有诈。这图是从大周皇子手里来的，你怕什么？将军，可以打了吗？再等，他们快过山口了。小姐说了，主帅不到，不收网。来了，北蛮王旗，封谷口，断粮车，放信号。韩宇，公路断了，粮车也没了。不可能，这里明明是薄弱处。单于，我们被骗了。王爷，可以收网了。三面合围。是。昭宁，这一局成了。陛下，大捷！说，镇北王3面合围，北蛮主力大败，北蛮单于被生擒。赢了。陛下，是云家赢了。这场胜仗是云家打，这座江山也是云家替朕保住的。传旨，朕亲自出城，迎镇北王凯旋。镇北王，云家军，云家又救了大周一次。臣幸不辱命。云爱卿立下不世之功，朕必重赏。臣不要重赏，臣归还虎符。云爱卿忠心，朕心甚慰。臣还有一请。说，北境连年战乱，3州百姓流离失所，城池破败，
田院代云家永镇北境，请陛下将北境3州划为云家封地，由云家全权治理，自建军队，自收税剩。唯一条件，云家军世代镇守国门，北蛮一日不退，云家一日不离北京。这个朕不能拒绝。云家刚救了大周，北境也必须有人镇守。若朕拒绝，云家不要京城兵权，要的是一个真正属于自己的根。准。北境3州交由云家治理，望云家永镇国门，不负大周。臣领旨。小姐，成了。是，云家终于有家。这一次不是被押走，不是被驱逐，而是堂堂正正的离开。小姐，东西都收好了，贵重摆设少带。老奴明白。书籍、药材、农具、账册都要带走。小姐，这个呢？要带吗？拿去换2种。还是换粮啊？对。以后看见漂亮东西，先想想换多少粮。奴婢记住了。住了这么多年，真要走了，心里还是空落落的。娘舍不得？不是舍不得，只是觉得一场梦终于醒了。以后会有新的地方。老爷真不后悔。后悔什么？放下京城的一切。这里给过我荣耀，也差点埋了我们一家。不留也罢。赵宁说的对，京城不是根，北境才是。北境才是。小姐，好多人啊！人多才有希望。他们都信小姐？不是信我，那信什么？信能活下去。小鸡呢？昭宁，这里真的变了。才刚开始。小姐，北境3州那边也派人送来了名册和土地图，让账房连夜整理。是。还有，派人去各州县传话。传什么？云家来北境，不是来收刮百姓，是来让他们活。老奴这就去办。王爷，以后别总叫王爷，这里不是京城，那叫什么？叫主帅吧。主帅，小姐。张叔不用多礼。北京这一战，若没有小姐那张图，我们赢不了这么彻底。赢仗的是你们，不齐的是小姐。张叔，接下来还有一场更难的仗。北蛮还有后手？不是北蛮，那是什么？是荒地。是荒地。守住一处地方难，让乡民安心过日子更难。这里空了太久，田要重新开，人要重新聚，粮也要一点点攒起来。若只把人安在这里，却没有田，没有粮，没有活路，这片地方迟早留不住人。小姐想怎么做？第一，开荒；第二，修渠；第三，建粮仓；第四，设义学；第五，重编边军。这么多事不是1年能成的。那就3年。
3年不够，就5年。前世我死在一块石头旁边，这一世，我要让北境再也没有人把石头当馒头。小姐，您看，今年的粮比去年多了好多。小姐，真好。什么真好？能握住你，比握住石头好。小姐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王妃，我写对了吗？这里少了一行。那我再写。慢慢写，不急。夫人现在每日都很开心。娘喜欢孩子。小姐以后也会有自己的孩子吗？你现在胆子大了。奴婢就是随口一问。她现在想的不是嫁人，不是后宅，也不是荣华，她想的是粮仓满不满，水渠通不通，百姓冬天有没有棉衣，这些比任何风花雪月都重要。周宁，父亲，北蛮派使者来了。他们又要打？不，他们求和。这一战把他们打怕了。听说北蛮王庭如今乱得很。求和可以，条件呢？边境互市。他们刚败，我们不趁机多要些赔偿？赔偿要，但不能只要金银。你想要什么？牛羊、马匹、皮毛，还有2种。2种？北洋地寒，有些种子比中原种子更耐寒。另外，互市开了，边民才能活。边民有饭吃，就不会轻易被人挑动。小姐是想用生意稳边境？当挡一时，饭能稳一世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张帅，如今北境到底谁说了算？能让百姓吃饱的人说了算。小姐，您怎么还留着这个？提醒自己。提醒什么？提醒我不能忘。小姐，现在都好了？是啊，都好了。那这石头，小姐不扔了它？不扔，我要让它看着。我要记住。夜风吹过，粮厨里的稻米细微的沙沙声，像一场很轻很轻的雨。终于笑了。前世我死在饥寒里，这一世我要活在粮香里。小姐，我们真的赢了。云昭宁望向远处灯火，那里有母亲的笑声，有父亲的军帐，有孩子读书声，有百姓做饭时升起的炊烟，也有他用一世痛苦换来的新生。不，不是赢了，是终于活下来了。